我不介意对方的年龄，只要不是未成年就可以了。当然不要老到走不动的那些也不要介绍给我，我怕我照顾不来。我什么工作都愿意做，只是不用整天坐在 office 就好。还有就是希望时间方面有弹性一点。至于外表我要求不高啦，只要比我瘦一点，比我矮一点，好看的就可以了。打扮不要太花俏，我喜欢那种看起来干干净净、整整齐齐的。我这个人不怕吃苦的，只不过我不喜欢爬楼梯、走远路，还有坐太久。最好是有机会可以接触到不同的人，因为我喜欢交际。你看这位怎么样呢？这位越南籍女士能说流利中文，52岁，应该符合您的要求。可是你看她的脸都没有笑容的，这种女人会不会很难相处啊？这份工作轮班制，每班只需要巡逻一次，其余的时间主要就是帮忙收收包裹、记录房客资料，蛮轻松的。36层楼啊，那巡逻一次至少要2个小时，很累的呢。这个女人的额头太方了，这种面相的女人不会把我们男人放在眼里的。值夜班还不包伙食，那就是说我要自己带便当咯。Oh my god！ 这个这个还 OK 啊，只有小学毕业啊，那他讲话会不会没有深度啊？12块，时薪12块，那比我家 gap 还要少哎！哇，还要回去越南摆酒，那我要花多少钱啊？职前训练啊！我以前是 SOF 的嘞，不如我来帮他们训练啊！蓝先生，你要求这么高？高先生，我们这里应该帮不到你，请你去找其他 agent 吧。这要求很高咩？我以前是 SOF 的嘞。25500天，走得我疯疯癫癫。这场战役好多年，输赢早就放在一边。人生不来细之言，不要说我很可怜。在撒有那拉之前，我依然要风度翩翩。创业人生，男人的模样，遍体鳞伤抵不过心中的微光。末日前夕，我说了算，都道出了疯狂才是真传，轰轰烈烈打一场，生命中最后的灿烂。谢谢你陪我一趟，一起来见证我的光。该走的路我已走完，没后悔没遗憾。哎呀，哇，你的脸比这杯咖啡屋还要黑，找老婆不顺利啊？没有一个让我眼前一亮的。你看啊，哎呀，这个是我最后勉勉强强选到的，先见个面，再看看怎么样了。这个不错啊，你还嫌什么？什么好？你看他鼻孔这么大，漏财。Hello， 安哥，你家没有镜子啊？来，照一下。好心你啦，你都几岁了，还这么挑剔。你选人家，人家也会选你的。你又不是什么富商，人家贪图你什么？又皱又干。有多少人可以像我这么幸运，能够找到一个像丽莎这么好的女人？是了，你厉害了。
你找到工作了没有？算是吧。什么时候算是？到底是找到还是没有找到？有啦，不过要面试哎呦，那就是还没有找到啦。什么职位，security 啊？什么的？保安。保安，good，好过你这样给，不要整天坐在车里面。我是担心你的痔疮又爆发了。大叔很久没有发了哦。可是那栋公寓离我家有点远，还要轮夜班呢。你这个人就是这样，有嘴巴讲别人，没有嘴巴讲你自己。人家没有嫌你老跑不动，就已经很好了。哎呀，我们是不是没有资格要求太多？不管是婚姻市场，还是工作市场，年纪大了就失去优势了。喂，这不公平哈，这是年龄歧视。哎，如果他们介绍一个70岁阿婆给你，你要不要？哼，随了。现实是很残酷的。我们这一次的人生低谷，会不会没有机会再回弹呢？哎啊，我们不可以自怜自艾啊！我们一定要振作起来哦，有机会我们要把握，要好好表现。好，搞不好会有奇迹出现。对，我们一定行的。嗯。你是谁？我才要问你是谁嘞！阿龙呢？叫他出来。你没有嘴巴啊，自己不会叫。Lisa，你好意思吗？我每天早上去巴沙买鸡炖汤给你，你现在这样对我哈？我看你是误会了吧？不会什么了？她是悠悠，呀，我管他悠悠不悠悠的，你真的是太过分了！她是我女儿。来，女儿，来，叫阿姨。阿姨，你就是悠悠啊？哇，没想到你长得这么漂亮，啊都是你啦！不早点告诉我，害我看到你家出现一位美女啊，就失去理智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没关系，我也不知道我爸爸原来有那么年轻的女朋友，我还以为是什么怪阿姨。啊，我炖了汤，一块来喝吧。啊，来，来，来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喝吧。试试看。嗯，怎么样？很好喝。那太好了，我下次啊就炖多一点。谢谢阿姨。叫我丽莎好了。要不要来一碗？不要你喝。爸爸，你是怎么认识 Lisa 阿姨的？哦，我以前常去她工作的地方吃饭呢。那她是那里的厨师啊，不是， ？Waitress？差不多。我原本还以为你会不喜欢她。不会啊，她看起来对你很好。她是真的对我很好，她平时也都很照顾我。哎，爸爸，如果有一天我们同时掉进海里，你会救谁？这个还用考虑？当然是救他啦！
他才是你的终身幸福。我以后要结婚生子，到时候 Lisa 阿姨才是陪伴在你身边的那个人，所以你要对她好一点哦。我女儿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成熟，这么懂事了？哦，对了，爸爸，你看这个呢，是我特地给你买的。这个是低基金独立包装，方便你带上车喝。还有这个叶黄素无眼睛的，这个是胶原蛋白，听说对关节疼痛很有帮助，拿去。你买这么多给我，你真的对我很好。爸爸只有一个，当然要对你好啦，记得吃哦。我一定会吃的。我先去工作。嗯你有什么需要，你就跟丽莎讲。 ，OK，Have a nice day，拜拜。拜拜。咪，你帮我打给爸爸了嘛？打了，他说什么？有答应要帮我给学费嘛？不知道，你跟他聊。啊，他竟然敢开口问我以后可以给马币吗？唉，我看他是交了新的女朋友，开支变大了，手头有点紧，所以我也不敢把他逼得太紧，那妈咪我要怎么办？自己想办法喽。你这么聪明，喂，你拿我这些东西搬去哪里呀？妈咪你不要管我，给我当道具。喂，这个很贵的，不行啊！你借我一下嘛咪。更贵呀，这个。我想演一场笑感动天的戏。爸，你看你喜欢哪个颜色？你真的打算重新粉刷？是啊，我发现到角落呢有一些油漆开始脱落了。这个呢？哎呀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选啊！我找国一帮忙。是我出钱粉刷，为什么要问他们？他们又不住这里。我找他是因为国一比较有品味，你懂什么？是了，他最好了。哎，国一打来，哎，国一啊，刚要打给你，你就打来了。爸爸救命！我们家嘎嘎跑路了，我和安娜都走不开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们去接一灯？可以，没问题。那今天晚上谁煮饭给你们吃啦？随便打包咯。哎呀，吃外面的东西不健康啊！我叫你姐过去煮给你们吃哈。啊？会不会麻烦到他？哎，不麻烦，反正闲着嘛哈。好了，待会见。干嘛？反正你今晚都要煮晚餐了，就顺便而已嘛。我本来只煮2人份，在我们自己家吃。你看你又来了啊！什么自己家、他们家？我们以前是一家人，现在是，以后也是，血浓于水，永远不变。哎，你干嘛？突然多了3个人要吃，不用去买菜的。哎，顺便在楼下买半只烧鸭。哦，知道。你都喜欢吃啊哈。啊。哎呀，到家喽。哎。一灯，肚子饿吗？我还在煮晚餐呢，要不要吃 cookie？要。烧鸡买了哈。不是说烧鸭吗？哦。玩什么给？姑姑，看，这是我新 download 的，爷爷说可以 download。伊森啊，爷爷要休息，我们把声量调低一点。OK。爸吃饭了。爷爷吃饭了。爸吃饭了。吃饭了哈。吃饭。
吃饭。爸吃饭。爷爷吃饭。吃饭。爸吃饭。哇，这么丰盛啊！要拍张照。谢谢姐。伊登啊，吃饭的时候要专心一点，好好吃 ，OK？ 好，Why？伊人，你最喜欢吃的烧鸭。为什么不吃啊？哎呀，就给他嘛，老古板啊！谢谢爷爷。啊，是啊，你们的嘎嘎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为什么会突然间跑掉了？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啊。爸，我们已经报警了，给警方处理啊。独立中介那里会替你们找替补吧？他们说没有这么快，因为现在缺人，叫我们等一等。你们两个这么忙，怎么可以没有帮手啊？我也是在苦恼这件事情。不如接下来我帮你们接受伊登。啊，你 OK 吗？我 OK 啊。我是怕你太累，不用这么操劳。不会累，我身体很硬朗的，伊登就交给我，你们的家务跟晚餐就交给你姐。爸，姐真的可以帮忙吧？据所知了。不太好吧，爸？姐还有自己的事情要忙。他自己一个人有什么呢？哎呀，爸，你不用担心啦，我和安娜会自有安排，船到桥头自然直哦。其实我有一个更好的办法，不如你们大家搬回来跟我一起住，能够互相照应，也比较经济，而且一台冷气追5个人。我是说不要整天开冷气嘛。怎么样？可以吗？我是 OK 啊，看国艺。爸，我们目前住的地方挺方便的，又靠近市区，应该不用搬啦。而且伊登的才艺班都在这附近，搬的话会很麻烦。什么才艺班啊？我们那区应该有的，我帮你们找。哎呀，爸，你可不可以不要那么白目啊？他们不要搬过来，你为什么要逼他们？什么白目啊？说的那么难听，我现在是在帮大家解决问题。啊，没事，吃饭。啊，吃鸭肉。啊，吃鸭肉。哎，你喜欢哪一条？是你买的都好。就这条吧，看起来呢就比较活泼一点。我先帮你把这领带系上，然后呢，你待会儿穿的时候只要往上拉就行了。啊，你真的很细心。对你而已哦。悠悠，回来啦！爸爸，丽莎阿姨，哎，回来啦，你丽莎阿姨买给我的。可以吗？好看吗？ not bad， 但是领带的颜色有点太老土了。我今天刚好去 shopping， ta da！ 你看，换成这条就 perfect 了。我看看来。哎，真的，悠悠真有眼光，配上这条真的是好看很多。好啦，这条不要了。好了，我也该去上班了哦。晚餐就在微波炉里头，你待会儿热一热就可以了。谢谢阿姨。不客气。我送你去的。不用啦。你们两个吃晚餐吧，拜拜。拜拜。来，爸爸，我帮你戴上。你也会哦？当然会啦。来。伊登，这边。等一下。伊登，过来这里玩。这边，过来。哎呦，特地带你们出来玩，不要整天黏着手机。哎，我们过去玩monkey吧，可以锻炼你们的手臂的力量。来，很热嘞，我不喜欢流汗。怕流汗也要习惯，要不以后当兵怎么办？不能够整天躲在冷气房的。对呀。妈咪说去到英国不用开冷气。
们什么时候去英国？为什么爷爷不知道？爸爸拿了 professor 的位置了，他没跟你说？爷爷，你不是跟我们一起去吗？啊，老婆，龙康真的没有分寸啊！这么大的事情也不先跟我们商量一下。可能他找不到机会跟我们说。同住在一个家里会没有机会啊？没有心吧？哎，我们会不会吃不习惯英国的食物啊？哎，去到那边，朋友都没有，那不是要重新开始？你这些话在我面前说就行了，千万不要给龙康听到。我不希望他为了我们而放弃这次这么好的机会。我没有要他放弃。其实我们不一定要跟他们一起去的。不去。我有几个朋友，他们的孩子都移民了，只有放假还有过年过节才回来。我看到我朋友也过得很开心啊。不行，1年才见那么2次，这边会跟我们不亲的。那你到底想怎么样？当然是跟孙子在一起比较重要了。你先别担心，搞不好是 Javier 乱说的。等龙康跟我们说了之后呢，才做决定也不迟吗？嘿嘿，导播你好，哇，又开新节目，哎呦 ，hello， 哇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哎，伟豪，伟豪，伟豪，哎呦，又见到你了，你好，哎，你不是说你已经离职了，怎么又回来拍节目了？江湖救急做 freelance， 他开完会还要接我的外孙呢。哎呦，你真是一位又帅又什么又 fit 的好外公。我 fit 啊，因为有软头发吗？你的呢？假头发，假头发。来，坐。谢谢。哇，怎么样？在拍什么大制作？舒服，谢谢。哎呀，没有大制作啦，现在只是用心的制作。哎，不知道电视台什么时候开一部阿公打功夫之戏，让我大展拳脚。哎，会有的，慢慢等。不能等了，我都已经70岁了。It's now or never。哇。你这句话已经成为很多人的金句了。你有没有这么厉害？真的。哎，对，哎，你回来就接什么节目啊？加减第4系列。哦，就是那个帮人家丢掉家里旧东西的什么断舍离节目啊？怎么样？家里面东西要丢？哎呦，我家里那有东西可以给你丢。哎，等一下。我的邻居是一个很恐怖的囤积者。哎，真的吗？介绍给我嘞。哎，有没有酬劳？哎呀，这种小问题啦，私底下给你就可以了啊。OK， 那你们什么时候要来拍？也没有那么快啦，要去看一下 location 适不适合，要跟屋主谈一谈，看他愿不愿意上镜，重点他肯不肯上镜。包在我身上，我帮你问 ，OK？ 你忙你的，我要去拍下一场的戏。你的大制作，加油啊！大家拜拜。刚好讲哪里啊？我说到时那个猫脑，什么臭味？好像死老鼠的味道。你不要告诉我，他死在自己家里。士兵。士兵，你在家吗？士兵，喂，快坐，吓死我！你回来了。哎，借你厕所用。莫名其妙，怎么有家不回？莫名其妙。因为我突然想到，我们这么多年的邻居，我从来都没来拜访你，说不过去啊。你那天不是来敲我的门吗？对不起，哎呀，那天晚上我睡眠不足发神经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哎，你家里的东西很多，那些没用的就可以丢掉。什么没有用啊？那是我的回忆，珍贵的回忆。珍贵？哎，你看那这瓶酒，当年和我一起喝的，都是叱咤商场的风云人物。可是现在也只剩下一个空瓶子啊。回忆还在啊！啊，你看这个瓷碗哦，
当年我花多少钱竞标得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有裂痕了，还值钱吗？值不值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我记得当时竞标的回忆。我又是陈年老酒，又是古董，哎，你当年很富贵啊。那天房子被查封，留下的东西很多都没有地方放。要不是我坚持留下，现在人怎么知道我过去的风光？可是再风光，也已经成为过去了。我们应该活在当下。你懂什么？你风光过吗？辉煌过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啊？哎，其实我跟你说了，我是认识那个加加减减的导播，想介绍你上他们的节目。上节目做什么？你家里的东西太多了，他们会来家里把你的东西清除干净，让你住得更舒服啊。他们要丢我的东西啊，不行！你不要激动，不是丢全部，是丢一点，一个都不能丢。只要我还活着，就一个都不能丢。你很固执，滚！你听我说，滚！你死抓这些东西不放做什么？都已经成为过去啦。我就是死也不会放手，这是我人生高光的回忆，永远都是。滚！啊，滚！哎，滚！莫名其妙你，走了，走，我走。爸爸，怎么了？面试不顺利啊？失败了。没事啦，一定会有更好的工作等你。希望吧。爸爸，我会帮你留意的，你不要气馁，我对你有信心。我有个小小的要求，不知道会不会太过分。什么事？我的电脑快跑不动了，我担心会影响以后上课。你想换电脑啊？多少钱呢？看买哪一台咯，海拿波的会贵一点点，但是新款耐的比较久，大概2300吧。你的学费是一次过付清的吗？每个学期付一次咯。我是不是给你太多负担了 ？Sorry， 电脑我会自己想办法。你不要担心，爸爸买给你。真的吗？谢谢爸爸。阿龙啊，你要不要跟悠悠商量一下，叫他找一间比较便宜的大学，或者是回去马来西亚读，你比较轻松一点啊？不行，这是他第一次对我提出要求，我不要让他失望。是不是我怎么劝你，你都不会改变主意的呢？那好吧，电脑的钱我出，不行，就当做我送给悠悠的礼物。这礼物太贵重了，我不可以让你破费。你送跟我送有差吗？你不当我是自己人啊？这样子，等我找到工作，这钱我一定会还你。再说吧。来，我帮你买。哇，今天吹什么风？你这个吝啬鬼还会主动请我们吃饭呢？来了。阿牛的儿子以后赚英镑的，想请你吃鲍鱼都没问题。哦，荣康在英国拿到 offer， 我们全家会搬到那边去。那你会习惯吗？每天 fish and chips， 没有这些菜了，
你没见过世面，在英国你想吃中国餐、日本餐、印度餐，什么都有。哎，那恭喜你啦，可以在国外享清福了。哎，到那边去啊，我还要帮忙照顾这边的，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轻松了。至少你不用为钱烦恼，我还要供悠悠读大学的。你是心甘情愿的，不是吗？对呀，他这么懂事，这么听话，我再辛苦啊也是值得的。我真羡慕你有一个像小绵羊的女儿，哪像我家里那个，跟我的名字一样，老虎来的。希望你这次相亲不要遇到母老虎。你要去相亲，给你们看一下哈，你看，是不是有一点胖？胖什么胖啊？是丰满，像杨贵妃这样，不好吗？就是咯，干巴巴的有什么好啊？你看他的脸，一脸旺夫相。真的啊？是啊，皮肤白白，鼻子不塌，哎，眼睛不小，难道你还要找明星脸啊？哎，你看啊，她满脸笑容啊，一看就知道是一个 nice woman， 带出去不会丢脸的，配你刚刚好。是，真的是越看越顺眼，太好了，有胃口吃饭了。来，哎呦，来，我们干一杯，喝酒。好。今天葡萄酒是酸的。不会啊，很甜哦。我应该是在电视上有看过你。是哪部剧啊？想不起来了。其实我很少看本地剧，只记得看过你。你本人比较年轻哦。当然啦，因为我是老实人嘛，不像某些人照片看起来是 M size， 见到本人才发现，哇，原来是 XXL。你不是在说我吧？Sorry， 我没说，是你自己对号入座。你以为你是谁呀？那么不尊重人，我怕伤害到你的自尊心，所以一直忍住不敢告诉你。你是住在垃圾堆里的吗？满身臭膻味，不要闻啦！还有啊，满身的老人味，洗干净一点呢。哇，哎，怎么又是你啊？你明明可以活得像个人，为什么要把自己当垃圾？我跟你说哈，我已经帮你报名参加那个加减减节目了。你凭什么管我？凭我是你的邻居了，因为你的臭酸味要飘到我的屋子里面去了。走啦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你们屋子的垃圾哦，那时候破烂都不用了，你收着做什么？搞到整间屋子又臭又脏。什么垃圾啊？这是我的人生，好过你啊！什么都没有，你的人生就像一间屋子加一片空白。你说我人生一片空白，那你的人生就是杂乱无章。杂乱无章？对，而且是又臭又脏。好过你没亲人没朋友，连蟑螂也没有。对了，你厉害了，你什么都有了，你满屋子的蟑螂了，还有壁虎了。我家有什么不关你的事，好过你什么都没有。我跟你说，你的屋子这么臭，有一天你死在屋子里面，没有人会知道的。就算有一天我死在家里，也不用你来收尸。我才不会来跟你收尸，我也不会出席你的葬礼。我死了，一大堆朋友来送我，少你一个不算少。那太好，我就不用给你白金喽。我才不稀罕，我的葬礼啊一定很风光很热闹，有人唱歌，有人跳舞，好像开 party 一样。你不要来骗吃骗喝。哦，你不要得意太早哦，到时啊，你那张光彩头的大照片啊，里面是看得到吃不到的。你别管，你死了我才不会去送你的葬。你当然不会去送了，因为你比我先死嘛。切。哼。你风光过吗？辉煌过吗？这是我的人生，好过你啊，什么都没有。你的人生就像一间屋子加一片空白。
会改，你明明答应过我，你不会再读的，你不会再读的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怎么可以这样？爸，不要叫我，我当做没生过你这个儿子。求你再帮我一次，不然他们真的会砍我的。爸，我发誓，我不会再赌了，不然我出去给车撞。你到底欠了多少？100万！100万！你老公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爸！你还有脸来？都是没气死的！你走吧，这里不还你，我们这辈子再也不要看到你。妈，你走吧，你走。我不是没有回忆，是我的回忆太痛苦。爸，你在干嘛？客厅那么多东西。你回来正好，帮我把东西搬出来，油漆的时候才不会弄脏。那房间都没有人住，我都根本就不想油的啊。都请了油漆师傅，就干脆弄好一点。改天你弟想回来住，就不用再油了。他们根本就不想跟你住，为什么浪费这个钱？你不想出钱是不是？这不是钱的问题。没关系，我出。我都说了不是钱的问题了。我都说我出了，反正以后不在这个房子是留给他们的。不弄了，不弄，都不弄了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老婆，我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啊，不游就不游了。你的屋子这么臭，有一天你死在屋子里面，没有人会知道。不会吧？我那天只是乱讲，我没有真的叫你死。我认识屋主的。那你知道他有什么亲戚或朋友吗？我们需要有人来处理他屋里的衣物。我不知道。他家太乱了，如果没人来认领，我们只能安排清洁公司来搬走。搬去哪里啊？销毁丢掉啊！啊，不能丢，不能丢，这都是他的回忆来的，不能丢啊！哎，真的不能丢。同乐会的会员们让我来交拨签。哦，怎么，他都没有亲戚朋友啊？没有。以前我嫌他的二胡太吵，现在晚上听不到了，反而觉得很冷清，不习惯。会习惯的，习惯是养成的。以前我也是嫌他堆了满屋子的垃圾。他说这些都是他人生的回忆，不肯放手。要不是我坚持留下，
现在的人怎么知道我过去的风光？现在全部被请走了。人到了最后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人死了，就轮不到你自己做主。唉，就这样静一声不响，静悄悄的，人就没了。我死了，一大堆朋友来送我，也不知道他咽下最后一口气的时候，心里在想些什么。我的葬礼啊，一定很风光、很热闹，有人唱歌，有人跳舞，好像开 party 一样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让他静悄悄的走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帮他办一个热热闹闹的葬礼，让他风风光光的离开这个世界。大家今天下午有空吗？我老邻居的灵堂给虎哥秀几个人过来个忙，帮忙冲一下人。下次我请吃饭。他活着的时候这么在意他自己风光的过去，他也一定希望自己能够很体面的走完人生最后的一程，对吗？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其实阿虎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积极的帮士兵办这一场葬礼。死人的风光是做给活人看的，也许他只是在填补自己内心对孤独的恐惧吧。我的老邻居，这场 party 你还满意吧？还记得坚持什么？真爱过才会懂，会寂寞，会回首，总有梦，总有你在心中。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朋友不曾孤单过，一生朋友你会懂。还有伤，还有痛，还要走，还有我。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朋友不曾孤单过，一生朋友你会懂。还有伤，还有痛，还要走，还有我。一句话，一辈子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